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静静。印尼最近呢，雨季已经过去了，现在是旱季了，家里边实在是太热了。今天我们全家出去商场里面逛逛，蹭个空调吹吹。现在呢是印尼的开斋节，很多当地人呢是回老家过年了，然后华人的话呢，有很多一部分去外地旅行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商场里的人也不是很多，去商场是比较安全的。我们先来这边扫个健康码，然后再试一下温度，就可以进入商场了。其实印尼这边呢，商场里面的管控还是挺严格的，就是商场里面是有规定的，每天可以多少人进入商场。像是没打疫苗的人，他是不能进入商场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印尼的开斋节一到，商场里就是这种情形，就是除了服务员，几乎是看不到几个人的。但是如果你去巴厘岛那边的话，像是巴厘岛它是旅行的地方嘛，那边的商场里面的人是爆满的。我们家的话呢，通常是不喜欢在热闹的情况下出去玩。比如说我们去商场的话，通常不会选择星期六或者星期天，因为这个时候人比较多。旅行的时候呢，也一般不会选择假期。只要小孩子休息，就是这段时间他放假，我们就会带他们出去。因为假期的时候呢，人特别多。印尼这边呢，一到开斋节或者放暑假，就是一般都会带着孩子出去旅行的。我老公看上了一套沙发，因为我们家的沙发已经时间很长了，就是质量也不是那么好了，还是以前刚搬家的时候买的。我老公想买套新的，我是不想买，因为本来我们的家就不是很大，然后你再买套沙发放家里，空间就是更小了。再加上呢，我老公的想法也特别奇葩，人家买沙发都是放在客厅里用的，我老公他不，他要买套沙发放哪里呢？放到房间里看电视坐着，他说会舒服一些。谁家买沙发往房间里放？我们家的客厅就没有电视。我老公的习惯就是什么？电视、沙发都放在房间里面。他说呢，放在房间里看电视舒服呢，不愿意在客厅。所以这个人呢，想法特别奇怪。哇，前面这个桌子真的好漂亮，我喜欢这个桌子。就我们家桌子也不少，3张桌子，就是没有一张好看的。不过在桌子呢，就是看看还行，买它是不可能的。就我们家那房子又小又破的，你放那么漂亮一桌子放在我们家，它也不合适。然后这个桌子的价格也不低啊，我刚才看了看这个桌子的价格，这一张桌子是45000多，啊，价格真的是挺贵的。刚才的沙发也不便宜，一张沙发2万多。我老公给那个服务员留了电话号码，说打折的时候再通知他。我们家这2个小吃货，只要是看见糕点就走不动路了。看见这家这个小蛋糕愣在这边了，看看吧，有什么喜欢的给他们俩买点。因为长时间不出来吃东西嘛，也不买外面的东西，整天在家里吃我做的东西，他俩都吃腻了，说看我做的东西看着就想吐，已经没兴趣吃了，就随便他们自己选吧。其实这家的糕点味道还是不错的，就是太甜腻了。平时买蛋糕的时候呢，大多从这家店订那个蛋糕，但是我是不太喜欢。我婆婆又带着孩子们跑过来又买面包，说好的今天说来商场里就逛逛吹吹空调，凉快凉快，这不又买起来了。没办法，我婆婆只要一出门，她不买东西手痒。我公公呢跟我儿子说，买东西的时候呢，先别着急付钱，得先问好了姐姐喜欢什么，得给姐姐买好了再付钱。这里的姐姐不是别人哈，是他们的奶奶。我公公一直都说呢，家里是3个孩子，1个姐姐2个弟弟，就是奶奶就是姐姐，剩下2个宝宝就是弟弟。为什么我们就是在外面不敢吃饭，但是我们敢买面包呢？主要是这个面包吧，你买回家以后吧，你放到烤箱里边重新烤一遍，就是会比较安全嘛，就是在家里吃也不在外面。
其实印尼这边的面包价格是不便宜的，你看一下，一个面包的话将近15块钱，就这样大。它也不是说像那种很大的面包，里面就放了2片那个午餐肉。像这种小小的那种小蛋糕，就1片，这样1片是9块5。其实它很小，味道也是很一般。就是价格的话，印尼的面包价格真的是不算便宜的。我婆婆的习惯就是出来买东西，一般她不看价格，她就是选她喜欢哪一个，然后她就拿哪一个。因为我婆婆很少自己付钱，所以一般买东西的时候，就是她会选好了以后就直接放在那边。平时都是我公公来付钱，所以呢，他就是负责买。就是买好东西以后，我婆婆经常会问：“哎，这个东西多少钱？”当我们告诉她的时候，她就会说：“啊，这个东西那么小，价格那么贵。”就我们家还有一个习惯，就是去超市或者去外面买东西的时候，我们买好东西以后呢，就会在那边算一下价格，我们买的东西跟这个价格是不是有误差，这也算是一个好的习惯吧。那个面包买好了，刚才在这边买好的蛋糕，钱已经付了，因为这个东西不能放太久嘛，是从冰箱里拿出来的，所以我们回家的时候刚刚过来这边取蛋糕。我们逛了一个上午，其实大家也可以看得到，就是商场里面人就是非常少。你看，不管是刚才的面包店，还是现在这个蛋糕店，都没什么顾客。我们家的话呢，到现在为止已经将近3年没有出去旅行了。就从这个疫情开始以后，我们几乎就是很少出门，来商场逛逛也是很少。因为这一次是印尼新年了嘛，所以因为人少，我们才敢出来的。平时的话呢，都是在家里待着。小孩子的话更是很少出门，他们已经将近3年的时间都没有去学校上课了。就这3年一直是在家里上网课。你像我儿子的朋友呢，今年他们已经陆陆续续的开始出去旅行了，但是我们的话还是不太放心，还是不太敢出门。这是2个小小的88块，就这样大。车，你洗手了吗？洗了，我洗了。我问你，好。洗了。这个价格，好评价的这个价格挺贵哈。哎呀，就这样了吧。1分钱1分货。我以为是蛋糕。你说刚才说里面是冰淇淋？我以为是蛋糕。蛋糕。猪猪，你那个是什么？你那里面是什么样的？2个奶油，那也不是奶油。味道还可以。嗯。我不要，你吃吧。你看。我看见巧克力的下不去口，太甜了。是吧？我要给对呀。它的味道还可以。你的好吃还是它的好吃？我的。它的。我的。你的比较好吃。小心下面啊。